为导读，请将麦克风暂时关闭。恭诵《论语·礼仁篇》第4。子曰：礼仁为美，德不处人，焉得志？子曰：不仁者不可以久处曰，不可以长处乐。仁者安仁，智者利人。子曰：为人者能好人，能恶人。子曰：否至于仁矣，无恶也。子曰：不以贵是人之所欲也，不以其道得之，不处也。贫以见是人之所恶也，不以其道得之，不去也。君子去仁，呜呼！成名。君子无忠实之间为仁，造次必于事，颠沛必于事。子曰：我未见好仁者，恶不仁者。好仁者，无以上之；恶不仁者，其为仁矣。不使不仁者，加乎其身。有能一日用其力于仁矣乎？我未见力不足者。盖有之矣，我未之见也。子曰：人之过也，各于其党，观过，知之仁矣。子曰：朝问道，夕死可矣。子曰：次之于道，而此二一二十者，未足一义也。子曰：君子之于天下也，无敌也，无莫也，义之与弊。子曰：君子怀德，小人怀徒；君子怀行，小人怀惠。子曰：况于利而行，多怨。子曰：能以礼让为国乎？而由不能以礼让为国，如礼何？子曰：无患无畏，患所以立。不患莫抵之，求为可知也。子曰：生乎！不道一以贯之。曾子曰：为。子出门人问曰：何谓也？曾子曰：夫子之道，忠恕而已矣。子曰：君子喻于义，小人喻于利。子曰：见贤思齐焉，见不贤而内自省也。子曰：事父母积谏，见志不从，又敬不为，劳而不怨。子曰：父母在，不远游，游必有方。子曰：3年无改于父之道，可谓孝矣。子曰：父母之年，不可不知也。一则以喜，一则以惧。子曰：吾者言之不出，此攻之不待也。子曰：以曰失之者，鲜矣。子曰：君子欲讷于言，而敏于行。子曰：德不孤，必有邻。子游曰：事君硕，斯路矣；朋友硕，斯疏矣。恭诵《论语·礼仁篇》第4。子曰：礼仁为美，则不处人，焉得志？子曰：不仁者不可以久处曰，不可以长处乐。仁者安仁，智者利人。子曰：为人者能好人，能恶人。子曰：否至于仁矣，无恶也。子曰：
为是人之所欲也，不以其道得之，不处也。贫以见是人之所恶也，不以其道得之，不去也。君子去仁，不乎成名。君子无忠实之间为人。造次必于事，颠沛必于事。子曰：我未见好仁者，恶不仁者。好仁者，无以上之；恶不仁者，以为仁矣。不使不仁者，加乎其身。有能一日用其力于仁矣乎？我未见力不足者，盖有之矣。我未之见也。子曰：人之过也，各于其党，观过失之仁矣。子曰：朝问道，夕死可矣。子曰：士之于道，而此恶一恶十者，未足以义也。子曰：君子之于天下也，无敌也，无莫也，义之与弊。子曰：君子怀德，小人怀土；君子怀行，小人怀惠。子曰：况于利而行，多怨。子曰：能以礼让为国乎？何有？不能以礼让为国，如礼何？子曰：不患无位，患所以立。不患莫己之，求为可知也。子曰：生乎！吾道一以贯之。曾子曰：为。子出门，人问曰：何谓也？曾子曰：夫子之道，忠恕而已矣。子曰：君子喻于义，小人喻于利。子曰：见贤思齐焉，见不贤而内自省也。子曰：事父母积谏，见志不从，又敬不为，劳而不怨。子曰：父母在，不远游，游必有方。子曰：3年无改于父之道，可谓孝矣。子曰：父母之年，不可不知也。一则以喜，一则以惧。子曰：吾者言之不出，此公之不待也。子曰：以曰失之者，鲜矣。子曰：君子欲讷于言，而敏于行。子曰：德不孤，必有邻。子曰：子有曰：事君说，斯入矣；朋友说，斯疏矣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士不挥青，灵宝其如灵山地，拈花印正考三圣。坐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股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来弥勒经。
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自得西来白杨子，香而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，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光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同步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今年36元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择其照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化甲兵。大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四方天兵护国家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吴王赐令记下真，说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，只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杨凯祥，弟子龙顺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自所自导，自送自导，证词昭可采纳，证词昭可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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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佛学今晚就学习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点恩师，各位贤贤大德，晚安。好，凯翔读得很棒哦。拜拜。晚安，感恩哦，晚安，感恩。
还有点传师，经理再见了，晚安。连任晚安，晚安晚安，感恩哦，大家晚安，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辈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